奶奶喜欢没苦硬吃，还非要拉着全家人一起受罪。40°C的高温天，她藏起空调遥控器，逼我在阳台暴晒排毒。剩菜放馊了也不让扔，说冰箱有辐射，结果全家食物中毒进医院。弟弟中暑晕倒，他骂他娇气。而我因热射病死掉那天，他还在抱怨，现在的孩子一点苦都吃不了。直到死后，我才知道这一切都是奶奶的算计。重活一世，我选择用自己的方式反击。我想看看这次到底鹿死谁手。奶奶，我开会儿空调。就在我的指尖刚碰到塑料外壳的刹那，一只布满老年斑的手猛地拍下来，力道大的让我手背一阵刺痛。遥控器被奶奶一把抢走，塞进了她的裤腰里。开什么空调？这才几月份就喊热？我们年轻时候哪有空调，不也活得好好的？奶奶的嗓门立刻拔高了几分，现在的年轻人就是娇气。夏天不出汗，寒气都闷在身体里，老了全是病。我的呼吸停滞了一瞬，这场景太过熟悉。奶奶抢遥控器的动作，她说的每一个字都与我记忆中的某个片段完美重合。我重生了，这个认知像一桶冰水浇在我发烫的皮肤上，记忆如潮水般涌来。上辈子，奶奶藏起所有遥控器，强迫全家人在近40度的高温中自然养生。她规定我每天中午必须去阳台吸收阳气，暴晒2小时。我多次热到头晕恶心，她却骂我装模作样。直到那个下午，我在暴晒中晕倒，被诊断为热射病，多个器官衰竭。而最讽刺的是，在我奄奄一息时，我听到奶奶对医生说，才晒了20分钟就晕倒。现在的年轻人真是废了。我的死亡成了全家人的解脱，他们终于敢开空调了。乔念念，发什么呆？奶奶的呵斥将我拉回现实，去阳台站会儿，吸收点阳气。整天闷在教室里，骨头都软了。我看向窗外，正午的阳光白得刺眼，水泥地面上升腾着肉眼可见的热浪。奶奶，今天气象台发布了高温红色预警。我努力保持声音平稳，室外温度已经超过40度，这种天气暴晒会得热射病的。上周新闻还说有个老人……闭嘴！奶奶的蒲扇重重拍在茶几上，你才多大就敢教训我？我吃过的盐比你吃的米还多。我们那时候3伏天还要下地干活，怎么没见谁热死？他的声音越来越高，唾沫星子飞溅到我脸上。现在的孩子就是欠管教，一点苦都吃不了，将来能有什么出息？去，现在就去阳台站着，不站满半小时不准进来。我深吸一口气道：奶奶，您说的对，过去条件确实艰苦，但现在科学证明了，极端高温会危害健康。上周市中心医院就收治了5个热射病患者，其中2个没抢救过来。反了你了！奶奶猛地站起来，干瘦的身躯气得发抖。学会顶嘴了是吧？你爸妈就是这么教你的。就在这时，大门开了，我爸和我妈一前一后走进来，身后跟着弟弟乔云泽。怎么了？这是？大老远就听见嚷嚷。我爸皱着眉头问，工作服后背湿了一大片。奶奶立刻变了一副面孔，声音里带着委屈：建军啊，你闺女现在了不得了，我说一句她顶10句，我就让她去阳台晒晒太阳，对身体好。她倒好，搬出一大堆什么病来吓唬我。乔云泽眼睛一亮，立刻蹦到奶奶身边：姐，你又惹奶奶生气了。奶奶说的都对，我们体育老师也说多晒太阳补钙。我妈放下包，疲惫地看了我一眼：念念，奶奶年纪大了，你顺着她点不行吗？就是。我爸脱下汗湿的衬衫，随手搭在椅背上，家里电费多贵啊，能不开空调就别开。你奶奶那套养生方法挺好的，传统智慧。我看向他们，爸爸满脸不耐烦，妈妈眼神躲闪，弟弟幸灾乐祸。没人会站在我这边。我知道了。我低下头，声音刻意放软，我去阳台。奶奶胜利般的哼了一声。乔云泽冲我做了个鬼脸，迫不及待地拿起遥控器打开了电视。我慢慢走向阳台，玻璃门一开，热浪就像石之般压过来。但我早有准备，我偷偷藏了几包退热贴，此刻正贴在内衣里，额头上也悄悄贴了一片。站在阳台上，我透过玻璃看着客厅里的一家人。爸爸已经占据了电风扇前的最佳位置，妈妈在厨房准备午饭，弟弟四仰八叉地躺在沙发上玩手机，奶奶摇着蒲扇，时不时得意地往阳台瞥一眼。汗水顺着我的脊背往下流，但我的心比任何时候都冷。阳台的地砖烫得吓人，透过薄薄的校服鞋底，我能感觉到热量正源源不断地灼烧着我的脚掌。好在内衣里贴着的退热贴带来一丝清凉，让我保持清醒。我调整站姿，让自己背对客厅，这样他们看不见我的表情，而我能透过玻璃门的反光观察屋内的一举一动。奶奶每隔几分钟就会朝我这边瞥一眼，确保我还在受罚。乔云泽那个小王八蛋更是过分，故意把脸贴在玻璃上，冲我做鬼脸。姐，你出汗的样子真丑。他故意大声喊，声音穿透玻璃门，像只落汤鸡。透过玻璃反光，我看着奶奶赞许地摸了摸乔云泽的头，还递给他一支冰棍。他接过来，得意地冲我晃了晃，然后故意慢条斯理地舔着。我移开视线，从书包侧袋摸出一瓶矿泉水。这瓶水在冰箱冻成了冰，现在外层已经融化，但中心还是冰凉的。我小口啜饮，让冷水在口腔里停留一会儿才咽下去。乔念念，谁准你喝水的？奶奶的尖叫声把我拉回现实。她不知何时站在了阳台门口，满脸怒容。晒太阳就是要排毒，喝水把毒素都冲回去了。乔云泽跟在她身后，一脸幸灾乐祸。奶奶，我看见他刚才还往衣服里塞东西。我心头一紧，但面上不动声色。奶奶，医生说高温环境下必须补充水分，否则会脱水。放屁！奶奶一把抢过我的水瓶。我们那时候3伏天割麦子，一整天就喝2碗绿豆汤，不也活得好好的？现在的医生就会吓唬人。我看你是嘴硬，再加10分钟。
站不满40分钟不准进来。云泽，你在这看着他。乔云泽立刻挺起胸膛，像得了什么美差。放心吧，奶奶，我保证盯死他。奶奶气呼呼地回屋了，留下我和乔云泽隔着玻璃门对峙。热不热啊，姐？他贱兮兮地问，要不要我帮你求求奶奶？我盯着他那张圆脸上得意的笑容，突然有了主意。小泽，我压低声音，你知道吗？奶奶其实最疼你了。他愣了一下，显然没想到我会说这个。那当然，所以有些事只告诉你。我故作神秘的左右看看，我们班有个男生，每天中午都去天台晒太阳，结果你猜怎么着？乔云泽的好奇心被勾起来了，不自觉地往前凑了凑。怎么着？他长高了5厘米。我睁大眼睛，医生说是因为紫外线促进维生素 D 合成，帮助钙吸收。我们班女生现在都偷偷去晒呢。乔云泽的眼睛亮了起来。他今年初2，身高一直是心病。真的假的？骗你干嘛？我指了指自己的腿，你看我是不是比去年高了？就是偷偷晒的。不过，我故意欲言又止。不过什么？奶奶年纪大了，不懂这些科学道理。她要是知道你主动晒太阳，肯定拦着。我叹了口气，算了，你就当没听见吧。乔云泽皱起眉头，看了看屋里正在打盹的奶奶，又看了看外面毒辣的太阳，犹豫不决。我趁热打铁，其实现在这个角度阳光最好，可惜奶奶只让我站在这，要是我像你这样的男生，肯定能长得更高更壮。这句话戳中了乔云泽的死穴，他咬了咬牙，突然拉开玻璃门走了出来。你进去吧，我来晒会儿。他故作大方地说，不过不准告诉奶奶是我让你进去的。我强忍住笑意，那怎么行？奶奶知道了会骂死我的。你就说你头晕要上厕所，我替你站会儿。乔云泽已经迫不及待地站到了我刚才的位置上，还特意挺直了背。那好吧。我假装不情愿地走进屋，顺手带上了阳台门，随后轻手轻脚地溜进卫生间，锁上门，立刻扯开校服领子。退热贴已经变温了，我迅速换上新的，又用冷水洗了把脸。10分钟后，我听见阳台传来乔云泽的喊声，奶奶，奶奶，我头晕。我赶紧冲出去，只见乔云泽满脸通红，有气无力地拍打着玻璃门。奶奶惊醒了，慌慌张张地跑去开门。怎么了，我的乖孙？奶奶心疼地搂住他。我好热，想吐。乔云泽整个人都蔫了，哪还有刚才的神气活现？奶奶手忙脚乱地把他扶到沙发上，转头对我怒目而视，你对你弟弟做了什么？我什么都没做啊。我一脸无辜，他说要替我晒会儿，让我进去休息。放屁，我孙子这么聪明，会自己去晒太阳。奶奶抄起茶几上的鸡毛掸子就朝我抽来，肯定是你这个赔钱货怂恿的。我敏捷的后退，鸡毛掸子只扫到了我的衣角。真的不是我。我提高声音，确保在卧室里的父母能听见，是小泽自己说想长高，还敢狡辩。奶奶气得浑身发抖，今晚不许吃饭，给我跪在阳台反省。这时我爸从卧室里走出来，皱着眉头，又怎么了？你闺女差点害死她弟弟。奶奶一把鼻涕一把泪的控诉，这么毒的心肠，将来肯定是个白眼狼。我爸看了我一眼，眼神里满是疲惫和厌烦。念念，你怎么老是惹事？去阳台跪着吧，等奶奶消气了再说。我抿着嘴，一声不吭地走向阳台。跪就跪，反正比站着强。透过玻璃门，我看见我妈正用湿毛巾给乔云泽擦脸，我爸去冰箱里拿冰镇饮料，奶奶则在一旁心肝宝贝地哄着。乔云泽虚弱地靠在沙发上，目光却越过众人，与我对视，接着冲我眨了眨眼，嘴角勾起一抹狡黠的笑。我的心沉了下去，这个小畜生是装的，他故意假装中暑，就是为了让我受罚。跪在滚烫的阳台地砖上，膝盖很快就传来刺痛，但我没哭，反而笑了。乔云泽以为他赢了，却不知道自己刚刚迈进了我的陷阱。现在全家人都看见他中暑了，这正是我需要的证据。明天我会打印更多关于热射病的资料，后天我会不小心让妈妈看到乔云泽中暑的照片，一步一步，我要让他们所有人都明白奶奶那套养生法有多危险。晚饭时间，厨房飘来的不是饭菜香，而是一股微妙的酸味，这味道太熟悉了。上辈子至少有3次，我因为吃了奶奶做的隔夜菜而上吐下泻。念念，过来端菜。奶奶在厨房喊道。我放下笔，慢慢走向厨房。餐桌上已经摆了一盘看不出原料的炒菜，颜色发暗，表面泛着一层暗色的油光。奶奶正从锅里盛出一碗肉酱面，那酱汁的颜色比中午时深了不少，酸味就是从这儿散发出来的。奶奶，这面条是不是放太久了？我小心翼翼地问。天气这么热，肉酱容易变质。奶奶的锅铲重重敲在灶台上，你懂什么？过去没有冰箱的时候，饭菜放2-3天照吃不误，现在的年轻人一点苦都吃不了。她一边说，一边把面条盛进碗里。冰箱有辐射，吃多了致癌。奶奶神秘兮兮地压低声音，隔壁楼王奶奶她闺女天天吃冰箱里的东西，去年得胃癌死了。我忍住反驳的冲动，而后开口，我来端吧，奶奶。奶奶满意的点头，又去橱柜深处摸出一个小碟子，这酱牛肉是前天剩的，好东西，专门留给你爸下酒。我看着那块颜色发暗的牛肉，再次一阵心寒。餐桌上，乔云泽已经迫不及待地坐好，眼睛盯着那盘炒菜。他从小就被奶奶惯坏了，对食物从不挑剔。今天的面条可好吃了，中午我吃了2大碗。他炫耀似的对我说，然后突然凑近我，姐，你碗里怎么那么多酱？奶奶偏心。我低头看了看自己的面条，确实肉酱比其他人多，这不是偏爱，而是奶奶的恶趣味。他知道我讨厌隔夜菜，就故意给我多加，美其名曰长身体需要营养。
小泽喜欢就多给你点。我微笑着把一半肉酱拨到他碗里。乔云泽惊讶地看了我一眼，随即得意地扬起下巴，算你识相。爸爸夹了一筷子发黑的炒菜送进嘴里，机械地咀嚼着。他从来不评价饭菜的好坏，仿佛吃饭只是为了维持生命。妈妈小口啜饮着稀粥，避开所有看起来可疑的菜肴。奶奶坐下后，第一件事就是把酱牛肉推到爸爸面前。建军，专门给你留的。过去你爹下班回来能吃上口肉就高兴的什么似的。爸爸点点头，夹了一块放进嘴里。我看着他的喉结上下滚动，那块肉就这样滑进了他的胃里。念念，怎么不吃？奶奶锐利的目光投向我，嫌我做的饭不好吃？没有，奶奶。我拿起筷子，挑起几根面条送入口中。肉酱的酸味立刻在口腔里扩散开来，我的味蕾发出强烈警告。我强忍着恶心咀嚼了几下，然后假装被呛到，捂住嘴咳嗽起来。水，嗨嗨，我想喝点水。我站起身，端着碗快步走向厨房。一进厨房，我立刻把碗里的面条倒进垃圾桶，然后用几张餐巾纸盖住。我从水壶里倒了杯水，慢吞吞地喝了几口，给胃部一点缓冲时间。乔念念，你磨蹭什么呢？奶奶的声音从餐厅传来。来了，我大声回应，然后迅速从冰箱里偷拿了一包榨菜塞进口袋。回到餐桌，我假装继续吃面，实际上只挑了几根没沾酱的面条送进嘴里，同时偷偷在桌下撕开榨菜包装，偶尔塞一小条进嘴里盖过口腔中的异味。奶奶，我还要肉酱。乔云泽把空碗一推，得意地瞥了我一眼。好，好，奶奶的乖孙多吃点。奶奶眉开眼笑的又给他盛了一大勺肉酱。我看着乔云泽狼吞虎咽的样子，心里冷笑。吃吧，多吃点，等会儿有你好受的。晚饭后，我主动要求洗碗，这样就能确保我的那份剩饭被彻底处理掉。正当我把垃圾袋系紧，准备扔掉时，背后传来一个声音：姐，你偷偷倒饭，我要告诉奶奶。我转身，乔云泽站在厨房门口，脸上挂着狡黠的笑容。他手里举着手机，屏幕上是刚才我往垃圾桶倒面的照片。小泽，我强作镇定，那面条馊了，吃了会拉肚子的。骗人。他提高声音，奶奶说了，饭菜放多久都能吃，你就是娇气。我快步上前想抢他的手机，但他灵活地躲开了，一边往客厅跑一边大喊，奶奶，姐把饭倒垃圾桶了，他还说你做的饭是馊的。我闭上眼睛，深吸一口气。完了。奶奶的脚步声由远及近，最后停在我面前。我睁开眼，看见他那张布满皱纹的脸因愤怒而扭曲。好啊你，我辛辛苦苦做的饭，你敢倒掉？他的声音因愤怒而颤抖。今晚你别想吃饭了，去把垃圾桶里的面条捡回来吃掉。奶奶，面条真的变质了，吃了会。闭嘴！奶奶一巴掌扇在我脸上，不知好歹的东西，今晚你就饿着吧。他转向乔云泽，立刻换上一副慈爱的表情，还是我孙子懂事。来，奶奶给你削苹果吃。我默默转身上楼，背后传来乔云泽得意的笑声。没关系，我安慰自己，口袋里还有半包榨菜，抽屉里还藏着几包饼干。比起上吐下泻的经历，饿一顿根本不算什么。夜深人静时，我被一阵呻吟声惊醒。起初我以为是做梦，但声音越来越大，是从主卧传来的。妈妈的呻吟中夹杂着爸爸的咒骂。我轻手轻脚地走出房间，正好看见爸爸捂着肚子冲进卫生间，砰的一声关上门。楼下也传来动静，奶奶房间的灯亮了，接着是一阵急促的脚步声。哎呦，我的肚子！奶奶的哀嚎从楼下传来。我站在楼梯口，冷眼旁观这场混乱。乔云泽的房门开了，他脸色惨白地冲出来，差点撞上我。让开！他推开我，冲向卫生间，但还没到门口就弯下腰，哇的一声吐在了地板上。恶臭瞬间弥漫开来。我后退几步，捂住鼻子。妈妈虚弱地从主卧出来，看到地上的呕吐物后，自己也忍不住干呕起来。怎么了这是？爸爸从卫生间出来，脸色铁青，肯定是吃坏东西了。妈妈捂着肚子蹲在地上。奶奶摇摇晃晃地从楼下上来，脸色惨白。建军，快打120，我受不了了。乔云泽瘫坐在地上，开始哭闹。我肚子好痛，都怪姐姐，是她咒我们。所有人的目光一下子集中到我身上。我站在楼梯口，安然无恙的样子在此时显得格外突兀。念念，你没事？妈妈虚弱地问。我平静地回答，我晚饭没怎么吃，奶奶不让我吃。奶奶恶狠狠地瞪着我，即使腹痛如绞，也不忘指责，就是你这个丧门星，自从你顶撞我开始，家里就没好事。爸爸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瘫坐一地的家人，突然也弯下腰，冲回卫生间。最后是邻居帮忙叫的救护车。除了我，全家人都被送进了医院。医生听说他们吃了室温下放置超过12小时的肉制品后，把爸爸狠狠训了一顿。我独自在家度过了一个平静的夜晚。第二天上午，邻居李阿姨来接我去医院。你奶奶和爸妈怎么样了？路上她问我。医生说食物中毒。我装作担忧的样子，奶奶总说冰箱有辐射，不让把剩菜放进去。李阿姨惊讶地看了我一眼，这年头还有人信这个？难怪会食物中毒。到了医院，我看到奶奶躺在病床上，比昨晚看起来苍老了10岁。爸爸妈妈在隔壁床位挂着点滴。乔云泽最惨，被单独留在儿科病房，听说还发了高烧。奶奶，你好点了吗？我走到他床前，假装关切地问。他虚弱地睁开眼，看到是我，立刻又露出厌恶的表情。滚开，都是你，心术不正，害全家。医生正好进来查房，听到这句话皱了皱眉。老太太，您这是食物中毒，跟孩子有什么关系？那么热的天，肉制品不放冰箱，不吃出问题才怪呢。
奶奶还想争辩，但一阵腹痛让她蜷缩起来，只能哼哼唧唧的呻吟。医生转向我，小姑娘，你没事吧？我昨晚没吃多少。我小声回答，奶奶不让我吃晚饭。医生的表情立刻变了，他看了看奶奶，又看了看我，为什么不让吃饭？因为我把馊了的面条倒掉了。我低下头，声音越来越小。医生的眉头皱得更紧了，他招手叫来一个护士，低声说了几句。护士惊讶地看了我一眼，然后匆匆离开。不一会儿，一个穿着白大褂的女医生进来，把我叫到走廊上。小姑娘，我是张医生。她蹲下来与我平视，家里平时都是谁做饭？奶奶。她经常不让你吃饭吗？我犹豫了一下，点点头。如果我不听话的话。张医生的表情变得严肃起来，他问了更多问题。奶奶还做过什么？爸爸妈妈什么态度？我之前在学校能吃饱吗？我一一回答，尽量表现得诚实，但不夸张。当我说到奶奶坚持夏天不开空调，还让我中午暴晒时，张医生倒吸一口冷气，这简直是虐待。他低声说，然后摸了摸我的头，别怕，我会跟你爸爸妈妈谈谈。回到病房，我看到爸爸妈妈已经被转到另一间病房，奶奶一个人躺着，闭着眼睛，但眼皮在不停颤动，显然没睡着。我在她床边的椅子上坐下，安静的等待。奶奶突然开口，声音嘶哑，你跟医生说什么了？实话实说。我平静的回答。她睁开眼，浑浊的眼珠死死盯着我，家丑不可外扬，你这个小畜生存心要害我吗？奶奶，我只是不想全家人都食物中毒。我直视她的眼睛，您总说过去怎么样，但过去人的平均寿命才多少？现在又是多少？滚！奶奶抓起床头的水杯朝我砸来，我敏捷的躲开。护士闻声赶来，看到地上的碎片和气喘吁吁的奶奶，立刻明白了怎么回事。小姑娘，你先出去吧。护士对我说，然后转向奶奶，老太太，您需要休息，不能激动。我走出病房，在走廊长椅上坐下。不一会儿，张医生和爸爸妈妈一起过来了。爸爸脸色依然不好，但已经能走路了。妈妈跟在他身后，看起来虚弱不堪。念念，爸爸走到我面前，声音有些沙哑。张医生告诉我们，奶奶的一些做法可能不太科学。我抬起头，看着他疲惫的眼睛。爸爸居然在质疑奶奶。我轻轻应了一声，等待他的下文。爸爸似乎不知该说什么好，尴尬地站在那里。最后是妈妈开口，以后剩菜还是放冰箱吧。就这么简单的一句话，却让我心头一震。这是一次微小的让步，但意义重大。奶奶的权威第一次出现了裂缝。乔云泽呢？我问。他食物中毒引发高烧，要住院观察2天。妈妈回答，眼神闪烁。昨晚你真的没吃饭？奶奶不让我吃。我直视她的眼睛，因为我倒掉了馊掉的面条。妈妈移开视线，手指绞着衣角。爸爸清了清嗓子，似乎想说些什么，但最终只是叹了口气。张医生走过来，手里拿着一张纸。乔先生，这是我们医院的社工联系方式，有些关于儿童保护的事情需要跟你们详细谈谈。我看着爸爸的表情，从困惑到震惊，再到尴尬和愤怒。他接过纸条，草草看了一眼，就塞进口袋。没必要吧，这只是家庭观念不同。他低声说。张医生严肃地摇摇头，让孩子在高温下暴晒，不给吃饭，强迫食用变质食品，这些已经超出了观念不同的范畴。爸爸的脸色变得很难看，他张了张嘴想辩解，最终只是疲惫地点点头，我会注意的。社工王女士是下午来的，一个40岁左右，面容和善但眼神锐利的女性。她先单独和我谈了话，然后又依次与爸爸妈妈、奶奶交谈。我坐在走廊长椅上，看着病房门开了又关，隐约能听见里面传来的声音。传统养生方式可以理解，但必须考虑科学依据。儿童权益保护法明确规定，如果情况严重，我们可以申请。最后门开了，王女士走出来，身后跟着面色阴沉的爸爸和一脸惶恐的妈妈。奶奶拒绝见她，躺在床上装睡。乔先生，我希望您认真考虑我的建议。王女士的声音很温和，但带着不容置疑的坚定。孩子的健康和安全必须放在第一位。爸爸机械的点头，眼神飘忽不定。等王女士走后，他立刻冲进奶奶的病房，重重关上门。我轻手轻脚的靠近，把耳朵贴在门上。他就是多管闲事。奶奶的声音中气十足，哪还有半点病人的虚弱？我养大你的时候怎么没人说3道4？现在倒好，外人随便说2句你就信了。妈，人家是专业人士。狗屁专业！奶奶的嗓门更大了，我吃的盐比她吃的米还多。你小时候3伏天在地里干活，寒冬腊月洗冷水澡，不也活得好好的？现在的孩子就是欠磨练。可是医生说，医生懂什么？奶奶的声音突然带上了哭腔，你爹走的时候，那些医生不也说无能为力？要不是我一个人拉扯你，你能有今天？现在你出息了，娶了媳妇忘了娘，听外人的话都不信亲妈了。我听见爸爸的声音软了下来，妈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这一把年纪了，图什么？不就是想着一家人健健康康的？奶奶的哭声越来越大，你媳妇背地里不知道怎么嫌弃我呢，现在连你也不信我了。妈，您别哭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不如跟你爹一起走了算了。门内传来扑通一声，像是有人跪下了。妈，我错了，您别这样。爸爸的声音带着哽咽，我以后都听您的，您别生气。我悄悄退开，心里一片冰凉。果然，爸爸又一次屈服了。社工的教育，医生的警告，在奶奶的眼泪面前不堪一击。晚上，妈妈被安排留下来陪乔云泽，爸爸则送我和奶奶回家。一路上，奶奶虚弱地靠在爸爸肩上，时不时呻吟2声，仿佛随时会晕过去。
爸爸小心翼翼地搀扶着她，连大气都不敢出。回到家，奶奶立刻恢复了精神，指挥爸爸烧水、铺床、拿药。我默默回到自己房间，关上门。就在这时，我隐约听见楼下传来奶奶刻意压低的声音：“明天上午10点，老地方，对，都准备好了。”她在跟谁打电话？我屏住呼吸，轻手轻脚地打开门，蹑手蹑脚地走到楼梯口。都是我攒下来的，你收好，以后娶媳妇用。奶奶的声音带着我从没听过的温柔和宠溺。是谁能让她用这种语气说话？我正想再靠近一点，楼梯突然发出一声轻微的吱呀声。奶奶立刻警觉地抬头，谁？我赶紧退回房间，轻轻关上门，然后迅速拿出作业本摊在桌上，装作一直在写作业的样子。几秒钟后，我的门被推开，奶奶阴沉的脸出现在门口。你在干什么？写暑假作业。我头也不抬地回答，手中的笔继续在纸上移动。奶奶狐疑地环视房间，最后目光落在我身上。刚才下楼了？没有啊。我一脸茫然地抬头，我一直在写作业。她盯着我的眼睛看了几秒，冷哼一声，最好是这样。门被重重关上，我长舒一口气，但心中的疑问更大了。奶奶在和谁通话？为什么要偷偷摸摸的？那个老地方是哪里？第二天一早，爸爸去医院接妈妈和乔云泽，奶奶说要出门买菜。我假装专心写作业，实际上一直注意着奶奶的动向。等她一出门，我立刻抓起早就准备好的帽子和口罩跟了出去。奶奶没有往菜市场的方向走，反而拐进了一条偏僻的小路。我保持安全距离，借着行人和路边的树木做掩护，小心地跟踪着。10分钟后，奶奶在一个小公园门口停下，左右张望了一下，然后快步走向长椅上一个年轻男子。那人大约25、6岁，穿着廉价的 T 恤和牛仔裤，头发油腻腻的，看起来很久没洗了。我躲在一棵大树后，悄悄掏出手机，调成录像模式。妈！男子一见到奶奶就亲热地喊道。我震惊的差点把手机掉在地上。妈！奶奶不是只有爸爸一个儿子吗？奶奶警惕地环顾四周，然后从怀里掏出一个用手帕包着的东西。手帕打开，里面是一沓100元大钞。男子迫不及待地接过来，沾着唾沫数了起来。谢谢妈。他数完后眉开眼笑，伸手想抱奶奶，却被他躲开了。小声点。奶奶紧张地看了看周围，上次的事差点露馅。怕什么？您不是做的天衣无缝吗？男子满不在乎地说。不过妈，您干嘛自己也吃啊？让他们吃就行了，看您受这罪。我不吃，他们能信吗？奶奶冷笑一声，这叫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。我的心跳加速，手指紧紧攥住手机。他们在说什么？上次的事，难道是指食物中毒？那个大的太碍事了。奶奶继续道，声音里充满厌恶，迟早得把它除掉。我浑身发冷，几乎拿不稳手机。急什么？慢慢来。男子漫不经心地说，等他们都死了，房子存款不就都是您的了？到时候您想给谁就给谁。建军那个没出息的东西，娶了媳妇忘了娘。奶奶咬牙切齿地说，生了2个孩子也一个个都是白眼狼，尤其是那个大的，眼睛毒得很。行了妈，别气了，反正最后都是高兴的。男子笑嘻嘻地说，高兴？李高兴？原来他叫这个名字。你省着点花。奶奶的语气又变得温柔，攒着以后娶媳妇用。知道了知道了。李高兴不耐烦地挥挥手，对了妈，下个月再多给点，我看上了摩托车。上个月不是刚给过你？他们的声音渐渐远去，两人起身离开了长椅。我蹲在树后，等他们走远才敢动弹。双腿因为长时间保持一个姿势而发麻，但比起身体的不适，心中的震惊和恐惧更甚。奶奶竟然有一个秘密儿子，而且他们正在谋划害死我们全家。我颤抖着保存好视频，小心地绕路回家。刚到家门口，就看见爸爸的车停在楼下，他们已经从医院回来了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然后若无其事地走进家门。去哪了？爸爸皱眉问道。去书店买参考书。我晃了晃手里的袋子，这是早上就准备好的道具。乔云泽躺在沙发上玩手机，脸色还有些苍白，但已经好多了。妈妈在厨房忙碌，奶奶还没回来。奶奶呢？我假装随口问道。说去买菜了。妈妈头也不抬地回答。你去把阳台的衣服收一下。我应了一声，走向阳台，趁机观察家里的情况。爸爸坐在书房里，对着电脑发呆，看起来心事重重。机会难得。我犹豫了一下，最终下定决心走向书房。爸，我有事跟你说。爸爸抬起头，眉头紧锁。什么事？我关上门，掏出手机，我给你看个东西，但你要答应我保持冷静。爸爸的表情变得严肃起来。我调出那段视频，把音量调到最小，然后递给他。随着视频播放，爸爸的脸色越来越难看。最后他猛地站起来，椅子在地上划出刺耳的声音。这不可能！他低声吼道，你从哪弄来的？这男的是谁？我今天偶然看到奶奶出门，就跟了上去。我平静地说，爸，奶奶想害死我们。胡说八道。爸爸的声音在发抖，视频可能是假的，或者是误会。爸，我打断他，你仔细想想，食物中毒那天，奶奶是不是特意给所有人都盛了肉酱，唯独他自己那碗很少？爸爸的表情凝固了，而且他自己也中毒了。他喃喃自语，苦肉计。我冷静地说，他不吃的话，你们会起疑心。爸爸跌坐在椅子上，双手抱头，这不可能，我妈怎么会？就在这时，门铃响了。我们同时一惊，爸爸迅速把手机还给我，别声张，我再想想。他走出书房，我听见奶奶的声音从门口传来，怎么这么久才开门？晚饭时，家里的气氛格外诡异。
奶奶似乎察觉到什么，目光不时在我和爸爸之间游移。爸爸则一直低着头，机械地往嘴里送饭，眼神空洞。妈妈以为他还在为食物中毒的事后怕，轻声安慰了几句。乔云则恢复了食欲，狼吞虎咽地吃着，完全没注意到桌上的暗流涌动。我吃饱了。爸爸突然放下碗筷，起身离开。奶奶的眼神变得锐利。建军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妈，我就是有点累。爸爸头也不回地进了卧室。奶奶狐疑地看向我，你跟他说什么了？没什么。我平静地夹了一筷子菜，就是学校要开家长会的事。奶奶显然不信，但当着妈妈的面没再追问。晚饭后，我主动要求去给同学送复习资料。其实资料早就送过了，我只是需要一个不在场证明。早点回来，妈妈叮嘱道。我点点头，背上书包出门。在小区里转了一圈，确认没人注意后，我躲进了楼下的便利店，透过玻璃窗观察家里的情况。大约2小时后，我看到爸爸妈妈带着乔云泽出门，可能是去散步。家里只剩奶奶一个人，我耐心等待着。又过了半小时，我悄悄回到楼道，但没有上楼，而是躲在楼梯间的阴影处。大约9点半，爸爸妈妈带着乔云泽回来了。我故意等了几分钟才上楼，装作刚回来的样子。怎么这么晚？妈妈问。同学多聊了几句，我笑了笑，我去洗澡了。深夜，我被一阵刺鼻的气味惊醒，煤气。我立刻屏住呼吸，翻身下床，用湿毛巾捂住口鼻。上辈子的记忆如潮水般涌来。热射病致死前的走马灯里，有新闻报道过我们全家煤气中毒的意外。原来如此。我轻手轻脚地打开窗户，然后悄悄摸出房间。走廊里煤气味更浓了。我首先冲向乔云泽的房间，门没锁，他躺在床上，已经昏迷不醒。我用力摇晃他，但他毫无反应。爸爸妈妈的卧室门也开着，两人都失去了意识。我跌跌撞撞地跑向电话，拨打了120，然后我冲向厨房，煤气阀大开着，我迅速关上，又打开所有窗户。做完这些，我瘫坐在地上，大口喘着气。奶奶不在家，救护车来得很快，医护人员把爸爸妈妈和乔云泽抬上车。还有一个人，我奶奶，我虚弱地说。家里找过了，没人。医护人员回答，你先跟我们去医院。在医院急诊室，我坐在走廊长椅上，身上披着护士给的毯子，静静等待。天蒙蒙亮时，爸爸第一个醒过来。念念，他的声音嘶哑，发生了什么？煤气泄漏。我直视他的眼睛，奶奶不在家。爸爸的脸色变得惨白。他跳广场舞去了。凌晨2点跳广场舞。我冷笑。爸爸沉默了。妈妈和乔云泽随后也陆续醒来，医生说幸好发现及时，没有生命危险。爸爸一直沉默不语，直到医生宣布可以回家休息。你们先休息，我去找奶奶。他声音低沉。我和你一起去。我说。爸爸看了我一眼，最终点点头。我们回到家时，奶奶正在厨房煮粥，神情自若。建军，你们去哪了？我一早回来发现家里没人，他的声音在看到我们的表情时戛然而止。妈。爸爸的声音出奇的平静。昨晚你去哪了？我去跳广场舞了，然后住在王奶奶家。奶奶的眼神闪烁。是吗？爸爸掏出手机，那我给王奶奶打个电话确认一下。奶奶的脸色变了，你什么意思？不相信我？家里煤气泄漏，差点出人命。爸爸一字一顿地说，而你恰好不在家。我怎么知道会漏气？奶奶提高了嗓门，你这是在怀疑你亲妈？我站了出来，奶奶，我爸在家里装了监控，你要看看录像吗？这是我编的，但奶奶不知道。她的表情瞬间凝固，眼神慌乱的游移。什么监控？我不知道。就在厨房。我步步紧逼，昨晚你开煤气阀的画面拍得一清二楚。奶奶的脸唰的一下变得惨白。我没有。我们可以报警。我冷静地说，故意杀人罪，至少10年起。不。奶奶突然崩溃了，瘫坐在地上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想吓唬你们。爸爸如遭雷击，踉跄后退几步。真的是你？为什么？都怪你。奶奶突然歇斯底里的尖叫起来。有了老婆孩子就忘了娘，那个赔钱或整天挑拨离间。她指着我，眼神恶毒。要不是她多管闲事，你们早就什么？爸爸的声音在发抖。早就听话了。奶奶的眼泪鼻涕呼了一脸。我养你这么大，你就这么报答我？那个贱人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？爸爸的脸色越来越难看。妈，你疯了吗？那是你儿媳妇和亲孙子。什么亲孙子？奶奶啐了一口，只有高兴才是我亲儿子。房间里瞬间安静的可怕。高兴。爸爸机械的重复。奶奶似乎意识到说漏嘴了，但已经晚了，索性破罐子破摔。对，李高兴。我和你爹结婚前就怀了他，后来你爹死了，我偷偷把他生下来，寄养在乡下。爸爸像被雷劈中一样僵在原地。他比你孝顺多了。奶奶继续吼道，你眼里只有你老婆孩子，高兴眼里只有我。我悄悄按下手机录音键。所以你要害死我们？爸爸的声音空洞的可怕。只要你听话，我怎么会？奶奶突然抓住爸爸的手。建军，妈错了，妈就是一时糊涂，你原谅妈。爸爸甩开他的手。那个李高兴，他知道你的计划吗？奶奶的眼神闪烁。他只是心疼我。那就是知道。爸爸的声音冷得像冰。教唆杀人，同罪，不关他的事。奶奶慌了，都是我的主意。晚了。爸爸掏出手机，我要报警。你敢？奶奶扑上来抢手机。我是你妈。两人扭打在一起，我趁机退到门口，确保录音不被中断。
最终，爸爸制服了奶奶，拨通了110。警察来得很快，听完我们的陈述和录音后，带走了奶奶。第二天，李高兴也被抓捕归案。警局里，当警察告诉他奶奶已经招供时，他的反应出乎所有人意料。老不死的！他破口大骂，要不是看他能给我钱，谁稀罕认他当妈？他转向奶奶，眼神恶毒，死老太婆，你害死我了！奶奶如遭雷击，瘫坐在椅子上，仿佛一瞬间老了10岁。警察告诉我们，李高兴根本不是什么孝子，他在乡下有案底，专门诈骗独居老人，接近奶奶也是为了钱。案件审理得很快，奶奶和李高兴因故意杀人未遂被判刑。爸爸仿佛一夜之间老了10岁，头发白了一半。妈妈整天以泪洗面，乔云泽则变得沉默寡言，再也不敢嚣张跋扈。而我在收到大学录取通知书的那天，平静地收拾行李，准备开始新的生活。念念，爸爸在门口欲言又止，谢谢你，如果不是你，都过去了。我微微一笑，我该走了。爸爸的眼眶红了，你还愿意叫我一声爸吗？我看着他憔悴的脸，轻轻点了点头，爸，保重身体。这是我给他的最后温柔。大学4年，我很少回家，只是定期打个电话报平安。毕业后，我在另一座城市找到了工作，彻底切断了与那个家的联系。只有偶尔在新闻上看到老年人被骗的案例时，我才会想起那个夏天，想起奶奶歇斯底里的哭喊和李高兴狰狞的面孔。